这是西藏的老冰糖，那一串一串的，这么晶莹透明的，你看。据说是这个冰糖是最好的。我在西藏高反症状之一就是咳嗽，所以在休整期间，我们就开始用冰糖熬梨喝。大家好，这是西藏林芝，我们在休整。既然是休整，身心就要做一个全面的放松。看我们都干了些什么呢？每天逛逛公园，这是必经的项目。也是我退休之前在上海长期坚持的项目。公园或者是绿地，我们坚持步行8000到10000步。所以在外面旅游也一样，我跟立生哥要闲下来的时候，还是坚持晚饭后去散步，就感觉身心非常的舒展。来到林芝，我们也很喜欢这个地方，所以又开始散步了。既是露营，那也免不了到当地的菜市场去逛逛，回来亲手包一顿饺子，做一点可口的饭菜，静下来慢慢的品尝。给脸补个水也是不可避免的，因为在高原皮肤损伤比较严重，来到了城市就需要来美容院做一个美容。这也是立生哥给我的福利，他每到一个城市都会选一个美容院让我去补水。这一家还是不错的，它环境啊也包括服务质量都很好。我做完之后感觉非常的舒适，我喜欢紫色，皮肤也比原来滋润了不少。所以在外面旅游这个项目还是不能够忘的。就喜欢吃咯吱咯吱的脆的感觉。拍我不拍这个爱吃锅巴的人。我们俩虽然都已经年过半百，工作的时候也不是特别爱吃零食，但是一出来玩就感觉总想吃点零食。尤其是立生哥，他特别喜欢吃脆的东西，所以逛逛零食店也是必不可少的。逛逛街，开街景，老街的街景拍一下。其实工作的时候，我们周末的时候就很想休息，也不大愿意去逛街，而且在上海生活了20几年，真的是逛街逛的也挺多的，很多年都不逛了。但是这回出来之后，就觉得一到城市还是想来逛逛街。今天来吃这个牛七婆泡椒3绝，吃蹄花。没有注意，这里有一个专门吃饭的地方。晚上看来还有一个小舞台。顺丰318遇见爱情广场，我们跑爱情广场来找点吃的。我们俩就是特别喜欢吃蹄花，因为它不腻，非常的清淡而且香，吃完以后就滋滋润润，很满足。我们在四川的成都啊、峨眉山啊、乐山啊，包括云南的丽江啊，一闲下来我们两个就想去吃个蹄花，你看一点都不油腻。明明是非常高，在林芝休整了10几天，我们身体基本状况调整好了，气候也正好是适合继续往拉萨去了，所以我们又开始出发了。看地图攻略，我们打算去拉萨之前先到一个著名的寺庙，叫直贡梯寺。大家都知道这里是天葬的地方，也就是世界有3个著名的天葬之地，它是其中之一。我是怀着非常期待的心情，也有点异样的心情去看这个天葬。如果大家感兴趣，也可以继续关注我。